座的各位法师，尊敬的干部，各位老师、各位同学、各位道友，我们非常荣幸也非常高兴的请到了武明佛学院的干部，佘大吉干部。谈到这个武明佛学院呢，其实在国内这个最近30年的中国宗教的复兴和发展过程中呢，是非常有名的。我是从我自己的学生那里听到武明佛学院的，在90年代他们就到武明佛学院去学习了，当时的感觉呢，好像就是热血青年奔赴延安的那种感觉，在我们当前这个佛教界的这个情况里面，所以佘大吉干部我们也知道他在这个知识分子，在这个自然科学工作者那里所享有的非常崇高的威望。尤其是在近几年，在摄受知识分子方面，干部不辞劳苦，到处讲经说法，这个发愿呢，要在自己的尽形受尽自己的力量，把他认为最好的佛教的思想、佛教真理能在社会上传播，而且在各个高校、跟知识界、跟学术界能够进行对话，因为既然是真理，它不怕辩论，也不怕辩驳，所以之前在北大、在清华演讲，那个演讲的结果就在我们每个人手中的那个书上，那么今天我们非常高兴请到干部，我想这个时间非常宝贵。我们复旦大学虽然我们成立宗教学专业，成立宗教系已经51年了，但是我们的藏传佛学这个研究教学一直是相当的薄弱。我们有机会能够请到干部来，我们把时间尽可能的让干部给我们开始教学，好吧？大家等会有什么问题，我们在今天这个小范围，有什么问题，我们也可以向干部近距离的请教。现在我们欢迎干部。我们尊敬的那个王秘书教授，还有其他的教授同学，我们今天呢，大家共同彼此学习，我想今天我们藏传佛教与这个其他的一些宗教。还有汉传佛教的一些这个知识分子知识分子，我想我们互相探讨。今天呢，这个利用下午这个时间，我看看大家有什么样的这个问题，就我们互相可以讨论。对我来讲呢，是我就喜欢跟这个知识界、宗教界，还有呢就是对这个科学爱好者人面前呢，就是进行交流。通过交流，就是自身的各方面的一些境界呢，就是有所这个提高。虽然我本人呢确实也是没有什么这个更高的这个知识水平，跟谈不上就是特别深妙的这个政务境界，但是呢就希望跟这个很多人就是彼此交流。那我自己认为通过多年的学习研究佛法，应该绝对是这个佛教的教理是不可思议，对它就是升起了可以说是不可退转的这种信心。就我对佛教有非常坚定的这个信心。我自己认为呢，这个信心呢，一般来讲是不会被任何外境就是所摧毁就摧毁。这是我自己在这个修学过程当中呢，就是所得到的就是点滴的体会就点滴的体会。我也非常这个希望呢，我们很多的这个知识分子将自己的这种毕生的经历呢，
就是勇于这个探索真理，这个修学真理，这样以后呢，就应该说具有深远的意义和崇高的这个价值吧，就是否则的话，现在物欲很牛的这个时代当中，在这个金钱就拜金主义的时代当中，人们的整个观念、整个行为呢，就是被这个各种这个染污而这个推向这个深渊。所以在这个时候呢，我想我们很多人应该就是徒劳勤心。就需求这个真理，需求真理的过程当中呢，我自己也确实认为，多年以来就是尤其是对这个藏传佛教的一些学习，藏传佛教里面现在也是有非常完整的就是这种这个修行的这种体系啊、次第啊，还有一些这个包括这个因明和宗观方面的一些。这个辩论的这个传统摧毁我们这个相续当中的一些邪见，摧毁我们这个相续当中的就各种这个坏意这方面呢，我们这个高等这个院校的这些知识分子也好，在这个藏地一些这个很多的佛学院和寺院里面的这些知识分子就是互相有这个沟通就揭开很多的这种神秘面纱，这样之后呢就。真正就是让通到了一些我们这个想象以外的不可思议的就境界，所以我想呢就下面大家就是彼此学习吧，就是我也给大家解答问题也谈不上，但是呢我可以说我的这个看法，然后我们的这个很有经验的这些教授老师还有这个就是同学们的话呢，我们可以就是彼此这个商讨，就是学习，好吧？我就说这么多。比如说那个佛说犯了什么戒条，要惩罚多少什么世界然后换成年的话，现在跟课业上说的那个人类存在的地球上的时间还要长。那么就说这应该怎么理解？如果我把它理解为佛的目的是让人们做好事、存好心、得解脱，而用一些词去形容比喻，那启迪人们佛性，这样可以吗？我想其实佛教里面呢就是这样的一些戒律。这些戒律的话，那并不是说是非要这个惩罚一个人，表面上看呢，就是这是一种这个约束，但实际上呢，就是让每个人到这个解脱之路就更加就是提供了一个方便比如说我们表面上看来这个交通规则的一些绿灯红灯就是对开车者来讲是一种是约束，但实际上呢。就是它就是对我们提供了每一个人就是能达到自己的目标的一种这个方便。同样的，我想这个佛教里面的任何一个戒条呢，就是其实每一个众生呢，就是心持善法断除恶业的话呢，让他顺利的获得解脱之路，甚至呢就是到这个彼岸就是这样的一个目的。我呢是禅学会的会员，我以前是复旦大学的研究生，现在做老师。那我现在呢也是入了佛门了，但是呢我知道您讲过《弟子规》然后呢，但是我有一些朋友他们认为就说已经学了佛的人还需不需要学《弟子规》？因为人生是无常的，没有那么多时间去学《弟子规》要抓住佛法这是一个问题第二个问题就是我想了解一下这个藏传的净土和我们平时讲的这个，就是我们汉传地区的说念阿弥陀佛去西方极乐世界有没有什么区别？还有一个问题呢，就是我们学佛法是一门深入的学比较好还是说这种要博览群书的这种怎么样学效果更好一些？谢谢上师。我想这个第一个作为这个学习佛法的人呢，当然是要观想这个我这个无常这些是不可缺少的。但是呢在我们的这个实践当中、名言当中的话呢，做人的一些教言准则也是不可缺少的。我觉得这个汉地的《弟子规》
《弟子规》呢，应该就非常这个殊胜。殊胜在何处呢？对这个为人处事啊、接人待物各方面就是有非常大的这个利益。现在很多包括一些高等学校的这个教科书里面的是缺少这一点道德教育。那么我们有些人说没有实践的话，那就其实我们经常说这个口口声声一切空性的，一切都是无常的人呢，可能散乱的时间是比较多的。然后反而就是学这么好的一些论点的时间没有的话呢，恐怕是这也是可能一种这个借口而已。所以我呢，一方面把这个《弟子规》给很多的有缘者呢，就是进行解释，同时呢，就是自己把它翻成这个藏语，就是我们藏地的很多的老师有些学生呢，他们学了以后就感觉蛮好的，是这样的一回事。然后那个汉传佛教和藏传佛教的这个净土法门呢，我觉得是殊途同归，就可以说是究竟的目标呢，就是应该是这个相同的。因为我们藏地呢，就是也讲这个发菩提心，念这个佛号，积累资粮，最终呢就是要让往生极乐世界。而往生极乐世界呢，主要是阿弥陀佛的这个48愿也好，46愿也好，依靠这个自力和他力而这个往生的。那么汉传也是如此的。所以只不过是有一些个别的这个传承上师的一些教研的这种侧重点呢，就是不同而已。那么第三个问题，就是说你这个一门深入还是这个不安群书呢？实际上这是不能一概而论的。有些人没有分别念的，自己的心性就是非常这个具足非常具足，而且呢，他没有能力就是这个翻阅千经万论的这种根基的人呢，可能一心一意的念这个阿弥陀佛，或者是念这个观音心咒。那么这样的话呢，依靠自己的这个愿力，佛的这个加持力呢，就是也可以这个往生的。但是是不是每一个人这样呢？也不是这样的。有些人呢，对这个佛教还有这个抱有怀疑，还有些人呢就是产生邪见。那么这些呢，必须要通过这个观闻博学，通过很多的这个经论这个学习以后呢，就是才能牵出他们的这个慧愿。我看到很多弘扬净土的这些高僧大德们呢，有时候为了印证众生的根基，他们就讲那个一门深入，但有时候呢，他们也是根据不同的众生面前，也是经常讲就是许许多多的这些经典和论点。所以说，我们一切都是这个用一个文字来这个说明的话，那佛陀就是就早就不用就是传这个84000法门了，就是只是就是宣讲一个念阿弥陀佛的名号就可以了，就是但实际上呢，就是并不是，就是佛陀所讲的法呢，每个众生的根基不同而宣说了不同的这个法门。我姓吴呢，我是禅学会的会员，然后目前是在国内就是百盛餐饮这个公司工作。那今天很高兴有缘能够认识您。那我有个问题呢，是有关这个自我的这个问题，就是我的这个词的这个问题哦。那因为譬如说我以前念的是心理学，那就很强调自我实现，很强调要把个人的潜能做很大的发挥。那到了这个佛学的这个领域呢，又听到了这个性空缘起，那似乎呢我只是一个五蕴的假合，或者只是诸缘的一个缘起的聚合而已，那它是无常无我的。那从要把我做完全的发挥，到要把我看作只是一个虚幻的东西，那对我来讲是一个很大的突破。那我最近呢，因为今天来见您嘛，我又看了一些您的文章，那又才知道说原来呢，就是说藏族的佛法里面有如来藏，不是不知道念如来藏还是如来藏这样子的观念。那从这个角度来看我的话，那么又是怎么样呢？我想听您的意见，谢谢。你今天为了讲，我就匆匆忙忙看我的书。马上了解。是这样的，
我想所谓的这个我这个在我们的名言当中呢，就是佛教也承认是存在的，就是为了自我的解脱要积累资粮，为了自度他就是也要这个发这个大愿发菩提心等等。但是你所谓的这个我是不存在，我是虚幻的话呢，就是这是我们最究竟的这个空性的法力来就是抉择。在这个时候呢，我也好，他也好，乃至这个所有的一切这个万法呢，的确也是不存在的。这种不存在呢，不是什么光是这个口头上说的，或者说是这个文字上这样描述而已。实际上，真的我们这个学了这些空性法门的时候呢，就深深的感觉得到，就是人们呢，其实单着的这个我呢，就是只不过是一种分别念的这个执着而已，实际上是，就是点点滴滴都是不存在的，就通过你的身体的这个身体上面的寻找也好，心识的寻找，在这个呢，就是我们这个佛陀所抉择的这种空性，虽然。声音当中是不存在，但是名言当中呢，我们还要积累，还要这个过生活，还要这个赚钱，就是做事，所以这些呢，是不矛盾的。现在很多人把这个声音的空性跟这个名言的这个存在呢，就是混为一谈，这样以后呢，搞不清楚自己的这个前面的路是到底是什么样的。然后你刚才提到的，这个关于这个如来藏的话呢，就是，可能不是这个一言两语就马上让这个说出来，就是这个是如来藏的这个道理的话呢，就是应该要通过这个系统的这个学习。其实如来藏呢，就是它有两种意思，就是一种呢，就是我们这个佛性，就是在名言当中的每个众生呢，就是具有的这种佛性，就是将来可以成就的这个阿赖耶呢，就是可以叫如来。还有一个从比较究竟的角度来讲的话呢，如来藏就是这个一切万法的就是本来的这种面目。本来的面目呢，并不是单单的一个空性，也并不是非空性。它这种境界呢，是一种不可思议的境界。这种不可思议的境界呢，就是释迦牟尼佛在第三转法论当中呢，已经描述为这个如来藏就如来藏。所以关于如来藏的一些道理的话呢，就是应该是在如来藏经就是有许多经典里面就是去这个寻找。那总的来讲呢，就是我们这个。一定要就是分开，就是说明，就是说这个生意当中是万法是这个空性的，但是生意当中的空呢，不能代表名言当中是不存在，所以我们名言当中呢，该做的事情也要做但做的过程当中呢，不能造恶业，就是如果造恶业的话呢，虽然名言是假的，但是在假象当中呢，你会感受无量无边的痛苦，因此我们还是要这个区分清楚。8.8级的地震，然后已经引起了海啸，就现在的灾难非常多。我想作为这个佛教徒应该如何来行为，然后尤其是作为在大城市的非佛教徒的话，他们怎么做的话是对这个世界是有意义的，对这些灾难是有意义的。我想问这个问题。1个小时之前对，现在已经引起了第一波海啸。可能看不上网看资料。第一次报7.9，现在矫正是8.8。上海有地方有这个。这样的吧，那个，莲花生大师以前有一个那个教言，就是教言里面说是人们就是频频的造恶业的话，那就是4大的灾难就是频频发生。我们也不能就是完全说是这是人们这个造恶业的。当然，这个发生一个地震的话呢，它可能有很多的复杂的这个因缘。其实我们现在的这个人类呢，有时候就是造的业是非常非常的这个严重，跟前面的几个世纪比较起来的话呢，现在是造的业是很严重的。所以说呢，就是这些这个灾难也好，就是在每个人的在自己生活当中的一些不平的话呢，就是应该是对这个恶业是有关系的，但具体怎么样的这种这个因缘呢，就是本身也是这个因果是非常深深的，唯有这个佛的这个境界。因此呢，我们也可以就是说就是这个业呢，就是
跟这个怎么说啊，就是众生的这个功业和还有每个众生当时这个受难者呢，就是他个人的这种业还是有密切的这个关系。同时呢，就是在任何一种灾难和痛苦的话呢，就是暂时的这种因缘呢，就是也有必定的关系。所以我们这个佛教呢，也并不是完全都是像个别的一些外道所承认一样，就全都是这个业力注定的，就是不是这样的。那就是它有各种的这个因缘聚合而发生。他们你好，我是复旦大学哲学系的学生，有一个问题想请教一下您，就是在那个藏传佛教里面，普遍是以中观学作为它的就是究竟义，然后他们对于空性有许多的讨论。我想就是请教一下您，就是其中有一个关于自空和他空的这个讨论，请您介绍一下这自空与他空他们之间的主要的立场是什么？他们彼此争论的那个差异在什么？谢谢大家。其实，我们藏传佛教当中也有这个，刚才讲的这个自空和他空，从宗派来讲呢，就是我们藏传佛教有个叫这个觉囊派，觉囊派呢就是很多人认为是这个他空派，然后尼玛派的部分这个论师和还有这个格鲁派的部分论师呢，就是认为是这个自空派，实际上。我们这个尼玛派的一个全职梅芬仁波切的弟子就堪布更会儿，他在这个定解宝等论的这个注释当中呢，就是说自古以来就是很多人关于对他空和自空的问题上呢，就是进行过这个辩论不息辩论争执不息，但实际上呢，就是这个究竟的观点就是一致的为什么这样讲呢？因为所谓的自空呢，我们知道是释迦牟尼佛第二转法轮的时候呢，从这个色法的乃至这个一切智之间的一切万法是抉择为空性，也就是说自己的本体全部是这个空性的。而他空派呢，就是说如来藏呢，就是不可思议，就是没有什么被这个世间的这个有法所控之法所控之力。所以呢，这如来藏的本体呢，就是一种这个不可思议，就是没办法被法这个控制的，就被他法而这个控制的。其实这两者呢，就是在本体的意义上呢，就是没有什么差别的。为什么呢？因为如来藏的这个本体的话呢，就是并不是我们这个分别念所讲的，实际上就是它也是原理四边八系的一种本体。从这样来讲的话呢，那么这个自空他空呢，就是所宣扬的这个侧面，或者是我们佛教里面讲的是梵体不同而已。但实际上呢，就是这个本体就是没有什么差别的。只不过是在自空派呢，就是抉择诸法的这个本体空性第二转法轮抉择为主而已。他空派呢，就是抉择第三转法轮的如来藏光明的这个明分为主而已。实际上，我们要认识这个新的本性也好，认识一个玩法的时候呢，这个明和空呢，就是无二无别的，明空无二。我们就是说先空双运。所以在这个问题上面，这个我们认为是。究竟的意义上呢，就是不矛盾的，只不过是这个侧重点不同而已。我就是阿南，是复旦大学的学生，哲学生。我来自泰国。我们现在所看到的很多各种各样的天灾各种各样的事发生的非常的多。而且我们会常常有听到那种。就是共业这一方面，有可能我们可以分成私人的业，还有共人的业。我们所看到的很多好像是，地震了、水灾各种各样的，就是有很多人有受到同样的那种，灾害。在这藏传里面是有没有谈到这方面的共业，或是另外一方面就是说，好像我们所看到都是说到那种恶方面那种共业，相反的，如果在善业方面的有没有这种共业这方面的一个想法？请问您的观点？很好。复旦大学那个也有出家人是吧？
是吧？出家人一直在读博士是吧？我99年的时候我去过那个泰国，我写了一个泰国游记，我只是1个礼拜在那边1个礼拜，我只是1个礼拜的，我当时感到很那个心眩，因为那里的好多的这种传统对佛教的这个信仰，就特别的这种这个觉得很殊胜的。当时我在有这个佛教大学里面也是跟一些泰国的这个佛教博士生呢，就是也互相交流过，包括当时的这个就是那个圣王，就是副圣王，就是只要不是正的那个副圣王，也跟他就是彼此交流过。那么就今天就是在这个复旦呢，就是有这么这个南传佛教的这个法师，穿着这种这个很亲切的圣衣，在这个求学，我觉得也是很好啊。我希望以后藏传佛教的这个法师也在复旦呢，就是就进行这个求学啊，就还有这个我们的北传佛教的，就这样呢，就是应该是非常这个圆融的啊。刚才这个法师所提到的所谓的这个众生的功业啊，在恶的方面，就是经常我们也讲到了。这个地水火风的灾难的时候，这是功业这个所现的。其实善的方面呢，我们藏传佛教，我的一个师父呢，前几年就是大概是在可能是大概3、4月份的时候呢，到杭州的时候呢，在电话里面给我这么讲的呢，他说因为我们藏地那个时候是特别冷就非常冷。但是他说，这个杭州这里的这个鲜花呢，就是特别特别美，就是到处都是鲜花。应该这些这个众生的这个功业所现的，就是他们享受这么美好的这个环境，就是。所以我想我们藏传佛教的这个，包括我的一些这个上师的话，那就是他们经常也是倡导就经常就是有相当一部分的这个众生就是感受这个快乐的时候呢，就是大家都会讲的就是这些众生呢，就是共同造了这个善业以后，如今享受这么美好的这个福报就应该在平时的一些教育当中呢，都在这个强调。上师您好，我是物理专业的学生。复旦是吧？对，我想问你一个问题，就是，《金刚经》上说。因无所住而行于布施，就是说要我们不要住于善恶喜恶，有无这二边之见。那么既然如此，为什么还要让我们行善业善道呢？对，这个问题我刚才讲了，就是这个我们这个生义谛和世俗谛一定要分开。当那个在世俗谛当中的话呢，我们要布施的时候呢，我是布施者，所布施的财物，布施的对境，就是这3者都是应该是这个居住的。但是他的这种境界到了这个最高层次的时候呢，不仅仅是这个《金刚经》里面这样讲的，就是在这个月称论师的入中论月称论师的入中论里面讲第一地菩萨的境界的时候，第一地菩萨是他是布施圆满的，在那个时候呢，就是讲这个布施者和所布施和布施的对境，全是叫这个空性，叫这个三轮体空。因此，我们名言当中的现在的这样的这种布施呢，就是到了最高的这个境界的时候呢，才成为这个三轮体空。而实际上现在呢，就是我们还没有达到这种境界的时候呢，当然是我们这个做世俗的布施，就是不需要呢，就是做就是观那么高的这个境界。因此，《金刚经》呢，就是完全是讲这个般若空性的一种这个道理。我们讲讲《金刚经》的时候，一定要明白，就是它所站的这个角度呢，全是讲的这个最究竟的觉知空性的这个层面来讲的，而并不是就是觉知名言。觉知名言的功德是应该是居住的，这一点就是一定要分开，否则的话呢，就是会就是就不合理的。老师您好，我是那个复旦大学禅学会的会员，我是何芬。我有一个关于修行方面的问题想请教一下法师，因为在佛教里边有很多密咒，
比如说像那个六字大明咒啊，还有那个金刚萨埵百字明啊，还有什么一切如来心力全身舍利宝切印的那个咒。那么我在修行的时候，我就不知道应该选择什么样的密咒来开始修行。就是释迦牟尼佛也是在说每个咒的时候都说是很大很大的功德要念多少比如说几万遍或者几百万遍。那我怎么去就说能够有层次的去选择在不同的修行的阶段去选择这些咒来念呢？谢谢。实际上，我对这个密咒啊，有时候是比较忙，就是念的，就是时间就是比较长，但是很有兴趣。这不是这几年就是从小都是这样的。从小我们藏地有一种说法呢。是会喊那个叫妈妈的时候呢，就是会念观音心咒，唵嘛呢叭咪吽这是基本上确实每个藏族孩子都是这样的。只不过现在呢，好像在这个经济浪潮的冲击下，好多这个藏地的有些孩子呢，到了这个学校到了城市里面以后，就是不是特别争气了。但我们基本上就从小都是这个在山谷里面就是成长的，对密宗很有这个信心的。那么刚才你提到的这个密咒的这个功德呢，就是佛陀在不同的经典和虚部里面都已经讲了。然后你在选择的时候呢，可能有两种情况。有一种情况呢，这个密咒就是对你的这个传承上师就是对某种一些观点修法有密切的关系，就是然后你自己发愿就是继续这个念诵。有些的话呢，根据自己的情况，比如说自己造的业比较大，觉得是自己业力深重的话呢，念这个百字明和这个金刚萨埵这个心咒。如果你觉得是要这个开智慧各方面一定要就是生生世世的是具有这个智慧利益众生呢，就是念这个文殊菩萨心咒还要这个能遣除就是一切魔种违缘那这样的话就是念莲花生大师这个心咒。所以可能一个是靠这个自己的这个选择，就是自己觉得是哪一个就是咒语是对自己来讲是非常重要的话呢，都念咒语方面呢，我觉得应该说我们这个在藏地就是很多修行人是念的特别多。前一段时间我们学院里面有一个老出家人，他圆寂了，他一辈子念了6个亿，6个亿咒语就是6个亿，就所以我们我的老师就是我们这个上师如意宝，就是他没有圆寂的时候呢，他就把一生当中就是所念的咒语呢，就是总结出来。总结出来的时候呢，有些咒语是有1个字、2个字的也有。比如说像吽就是有简单的字，有些咒语呢就是长达10几个字的也有，长的咒语和短的咒语全部加起来，总共念了9个亿，就他这个70几岁的时候，就是72岁的时候圆寂的，在这个之前一辈子当中，就是一直拉着念珠，就是不断的一直在念。所以我们藏地的话呢，一般这个修行人呢，就是随时这个他就是不离开这个念咒。就经常就是不管是你这个坐车也好，放牦牛也好，到农田里面去也好，甚至现在很多的这个知识分子就是有些干部的话呢，就是到办公室就是拉着念珠办公室，有些领导还礼貌过他们，但是他默默的还用那个计数机，现在比较方便，看起来那个计数机了一直念着叉再念，就是领导也发现不了。其实念咒语是确实。不是我们这个长远的功德，就是当你念咒语的时候，就心里的很多的分别念、妄念、痛苦就全部都就笑出来，就是在这种清净的状态当中念咒语是非常有意义的。康姆你好，我还有个问题想请教一下你。阿罗汉呢，他就说他是听闻那个佛陀教法而觉悟的，不是自觉的。但是呢，他也对别人说法。但是辟支佛就很奇怪，他就说他是自我觉悟的，但是呢，他不对人说法。然后这个辟支佛不对人说法，这个原因呢，就是我原来我自己一个感觉，看了一些那个经典以后，感觉可能是他们自己就是觉悟以后会有能力上的差别。我不知道在藏传佛教里面，对于辟支佛不说法、不对人说法有没有什么观点，请看部介绍一下，谢谢。实际上，那个辟支佛不说法的这个问题呢，只是那个他前期的如来的这个教法已经灭了，
后期的如来的教法还没有兴盛的时候，辟支佛呢一般都是在这个出世于世间。在这个时候呢，他虽然口里面不说法，但是他身体呢就是也是经常显示这个发光啊，就是然后就是种种的这个圣变，这也是他的一种说法，就是我们说是一生说法。就是一生说法来这个让很多的众生呢，就是这个信仰这个真教而这个趋入涅槃。所以佛陀的有些经典当中的话呢，就是也是早期的，就是前世的一些佛陀的这个圆觉面前，也就叫做辟支佛就辟支佛面前呢，就是许多人就是看见他现实身边的时候呢，就升起信心。本来我们佛陀在这个《百喻经》里面讲的一样的，就凡夫人喜欢神通，就是然后人们看见就是辟支佛出现神通的时候，比说法还这个重要所以说这也是一种善巧方法。有一个人就是口口不顺的说半天的，是别人不一定信，反而产生邪见的。如果一个辟支佛在你的空中就开始这个飞来飞去就让你这个信的五体投地，就是你马上就是啪在他面前开始磕头。我们汉地认为要修3大27劫，才能成就自己的三身。但是藏地佛教说即生成佛，我一直不是特别理解什么叫即生成佛，这个即生成佛和圆满佛果有什么关系？就是关于3个阿僧祇劫的问题呢，实际上是那个就是藏传佛教和汉传佛教就没有什么这个差别的。我们汉传佛教当中也是这个明心见性，见性成佛，就是也是这个说法。就包括我们这个就是法愿注力啦，还有那个妙法莲华经的这个注释就这些当中呢，就是都经常就是汉传佛教的一些大德呢也讲那个这个即生这个成就的这种道理就即生成就。而藏地呢就是也是称为那个即生这个成佛。但即生成佛呢，实际上全智无光尊在在这个有些教义里面讲，我们所谓的3个阿僧祇劫的话呢，实际上每个众生的这种意乐和分别的这个数目来抉择。有些这个事件的话呢，一瞬间呢，就是能这个圆满，就是许多这个劫比如说《般若经》里面呢，就是说获得了第一地菩萨以后，如果愿意的话呢，7天也是可以成佛的。本身是从一地到这个成佛之间的话，还需要2个阿僧祇劫。但是有些经典里面呢，也是就是特别这个简明扼要的方式来，就是宪宗当中也讲了，就是如果愿意这个成就的话呢，就是那么这个极个别的菩萨是以7日当中也有这个也可以就进成佛。所以在这个道理上的话呢，就是我觉得就是即生成就和明心见性和还有这个3个阿僧祇劫的这种激烈资粮，最后获得这个成就呢，应该说是不矛盾的。而且很多论师呢，就是也认为是所谓的3个阿僧祇劫呢，就是只是众生的分别念就是数目而已的。否则的话呢，什么这个妙法莲华经里面讲的这个龙女成佛的话呢，就是那么短暂的时间当中就是获得这个成就的。因此呢，就是这些佛经的这个深层教义呢，就是又应该是就是其他的这个一些密意。我跟他说，就是说，即生成佛这个概念呢，或者说我们汉地讲唯心经验是见性佛呢，和我们比如说释迦牟尼佛，我觉得还是有很多差距的，只是见性跟成佛差距是非常大。所以说，我觉得见性成佛的这个佛和讲的那个阿弥陀佛、释迦牟尼佛和这个弥勒菩萨、弥勒佛这之间应该是不一样的，或者说他们成佛到底是怎么样的一个东西？是这样的，应该那个有些论师呢，就是认为是包括就是这个宗喀巴大师和一些这个其他的就是个别的论师就是他们认为是所谓的这个即生成佛呢是真正的佛，但是真正的佛的话呢，就是不一定是我们就是非要这个看到就要么是阿弥陀佛，要么是弥勒佛，或者是这样的。因为在我们这个世界当中的话呢，就是先前就是如来藏的本来面目而这个成佛，然后呢在无量无边的刹土当中，就是显现各种身边的就非常多的，就是所以说这是就不能就是否认是不存在的，就是这是一个。有一种这个说法的话呢，那么就是所谓这个精神成佛呢，就是因为这个佛呢就是有不大的意思，不大的意思呢就是其实这个觉悟。就是这种觉悟呢，就是我们这个辟支佛也叫做是众佛，就是它也是就是成为一种这个觉悟就这种觉悟呢，就是跟
可能这个汉地所成为的这个就是得一定的这个菩萨的这个果位，但是实际上汉地，比如说这个明心见性呢，就是他的真正的这个觉悟，真正的觉悟的话呢，那么是第一地菩萨还是二地菩萨，或者说是十地菩萨？没有得地的这个菩萨，就是叫这个成就者呢，也不好说的。就是所以在这个问题上面，我觉得汉地也没有明显的这个说明。你说明心见性呢，就是到底是第几地菩萨？就是这是任何一个禅宗的这个教言里面呢没有就是讲，如果你没有得地的一种这个成就者的话，那就是到底是他是什么样的境界，是资粮道还是加行道的话呢？这也是可能就是没有描述的，就是只不过是说是开悟者，但是这个开悟呢，就是佛的开悟还是菩萨的开悟？菩萨的开悟的话，那第几地菩萨？就是这个是汉传佛教也是没有这个明显说明的一个问题。禅公您好，我是禅学会的会员。那我是在以前在读这个《楞严经》的时候，记得这个阿阇世王曾问那个释迦牟尼佛一个问题，他就说这个我们这个四大一切事物都是成住坏空、成住异灭的，但是有一个不生不灭的东西是什么？那我们悟出来它是佛性。那然后我又去到《成唯识论》里面去读。那我读到这个《成唯识论》的时候，我发现就是说，在唯识论里面也讲，一切事物都是依他起性，包括80，它也是依他起的，所以不可执着于这个80，执着也是变成一种法执。那在生义地里面，他也讲到这个那到生义地里面，就一切差别都已经绝迹泯相，那真实存在的只有是这个由空而显现的真理。那我由空而显现的理，那就是从这里面我就想到这个《金刚经》里也说，一切有为法，如梦幻泡影，如露亦如电，应作如是观。那也就是说，一切假相对的最真，只有是真如。真如似乎在这里只变成一种理。所以我觉得这个对这真如的理解，虽然我没有修到这个境界，但对真如的这个了解还是特别希望那个上师能够给一个开示。我知道您已经到这个，我知道八地菩萨到不退转心，您已经到了这个不退转的境界。所以我希望这个上师慈悲能够这个给做一下开示，然后在修行的修佛这路上能够也能够像您一样不退转。现在很多那个人认为是别人认定活佛的是很开心的事，就是今天不但是这个认为什么这个甚至就是而且是八地菩萨就是到了不丹的，所以这个对我来讲是扣的帽子太大了。那个开玩笑，这是那个我觉得在《楞严经》里面就是也会这个讲到这个，实际上是这个究竟的依他起成唯识论也好，《楞严经》也好，还有那个其他的像那个大乘起信论里面都讲的就是这个清净的依他起呢，就是实际上你要以真实阿赖耶，你要以真实阿赖耶呢，我刚才所讲到的这个如来藏，这种如来藏呢，就是当然我们如果以分别念呢去这个思维的话，那就是肯定是茫然摸象，就是不一定是照到它的真实的这种这个本意。你如果觉得是它是一种量啊，其实它是一种能量啊，它是一种质啊，就那这也是这是我们这个分别念就是去这个创作的，实际上是不合理的。但是实际上就是玩法这个抉择为如梦幻泡影，就是抉择为这个空性，就是抉择的是空性的。然后最后我们就是讲这个一切玩法是不是完全是空性呢？实际上也不是，就是所谓的它的力也好，量也好，就是名分呢还是存在的。但是它的这个存在与空性之间的微妙关系呢，就是最终还是不可思议的。这种不可思议的最究竟的境界呢，就是称之为是了义这个如来藏。这种了义如来藏呢，就是我倒是不要说，就是第八地菩萨，就是连那个资粮道的这个没有，但是确实是就是获得了这个一地菩萨以上的人呢就是他就完全是就知道，我们现在是现的话不空就无法空的话无法现，是这样的一种这个矛盾当中。但实际上就是如来就是楞严经也好，就是其他的大乘，就是尤其是抉择这个第三转法论的这些经典里面所抉择的这个光明法和这个二转法论的这个空性法结合起来的时候，才能通达就是不可思议的真正的它的本来面目。所以说这是通过一种这个修正和还有一种研究，就是才能就是证得的。
真正的干部我也是常学会的老蔡我想，因为我们对于这个藏传佛教真的是很多这个误解，所以想你开导一下。比如说佛陀一个很大的教训就是这个平等观。我想了解一下，就是藏传佛教怎么看待这个妇女的，特别是这个妇女。藏传佛教怎么看待妇女？妇女，比如说，好像因为我在汉地的很多这个比喻好像在藏传佛教这个出家的这个女众不多而且在藏地来讲，这个妇女的这个地位是很低很低。想看不给我们开示一下。我觉得，藏的这个出家的女众还是蛮多的。我们佛学院里面大概男众出家的人可能是2-3千人，女众出家的是5-6千人。然后那个实际上这个男女这个平等就这个问题上面，我觉得藏传佛教确实这个比丘尼的传承是一直是没有很多高僧大德都是向那个恢复，但是呢就是历来的是这个传承就是没有这个接上就大概是在20世纪末的时候呢，也有这个国外和国内的一些藏地的高僧大德也向这个传承就是引入进来，但是各方面的因缘还没有这个居住。实际上这是不存在这个轻视或者是蔑视这个女众的，就是只不过是有些传承呢就是没有这个接上而已。就是那么这种现象呢，不但是我们藏传，就是我去泰国的时候，泰国的这个现象呢就是更加严重。他们可以那个男众可以短期出家，女众不能是吧？可以当八戒。对当八戒，所以还是有一定的差别。所以我想那个就是本身是佛陀在佛经里面呢，就是确实也占了许多的这个女众的一些过失。就这个是不仅是我们藏传佛教、汉传佛教都有的，而我们藏传佛教里面呢，包括这个从历来的一些高僧大德当中呢，像那个这个伊西作家空行母马吉老祖空行母还有那个有一个叫做是那个，就是在藏传佛教里面，就是在这个佛教史当中讲了，就是他们在这个进修行的时候呢，就是他和2个眷属一起的是飞往清净刹土的真实的这个事实。所以说我觉得应该可能到了这个藏地以后呢，就是并不是什么就是藏地对这个轻视妇女的这种现象呢不是那么所说的那样就是可能在有些习惯上和传统上的话呢就是女众的有些能力就是各方面是不能就是与这个男众相提并论，这种现象是有的。我是陈云社的一位社员，因为我父亲的身体不太好，经常患头痛，然后我母亲经人介绍，送了一个密咒，然后他每天早上在佛前供一杯清水，然后在这个佛前诵几遍密咒以后，把这杯水给我父亲喝了以后，他觉得头痛顿时就减缓了。然后但是我又看书上说，未经过上师灌顶加持的人是不能轻易诵密咒的，即使有法成也犯了很重的罪。我不知道这个我母亲这样做是不是如法，如果不如法怎么处置？什么咒语？一切如来秘密心，保谢如来。是可能这样的，那个最好是一般这个任何密咒就是通过灌顶开许传承这制度都是很好的。但即使一个方面的原因就是没有得到传承和开许的话，实际上它的这个作用呢，就是也应该是有的，也不会犯特别大的这个一些过失。我们藏的也好，现代汉的也好，很多咒语的话，那就是不一定得到传承，但很多人念了以后就是有感应、有加持、有力量的。就说，现在就是很多人信佛的话，他会说每天要做功课，然后每天会有很多时间花在做功课上面，然后就会导致说我今天时间有其他事情，什么工作加班了，导致我功课没做完，然后反而感觉这样很苦恼，然后甚至说我现在做了很多善事，然后那个也求了许多，但是还是有许多的什么身体上不太好这种。我想问一下，就是是怎么看这个事情？
我觉得有些，通过这个念功课啊，就是心持善法不可能带来就是疾病等等，但是他在这个修学过程当中，就像《金刚经》里面所讲的一样的，就可能这个重罪轻报啊，就是其他的一些罪，就是本来是就是感受非常严重，但你通过这个念咒语也自身就是带了的，是可能是这样的吧。我如果是我对其他人说，你既然念了不太好，就是感觉不是很好，就是随意一点。然后他说你又不念的，然后你就说你是纯粹理性分析，然后就说我是切心的，就说我是修行的人，我是信佛的，我是念佛的人。然后你只是理性分析的话，他说基本上就是有种相当于是有点隔阂在里面。那你就不要就管别人就到底说什么，主要是自己要寻找一个真正的解脱之路，或者是有意义之路，然后尽量的就是自己保持自己的善念，然后在这个基础上呢，就是随顺别人。因为我在看到您给答那个季群法师的那个19个问题里面呢，读完以后呢，就非常的感动，而且我觉得这是一种正法，而且会和我内心比较相契。那我觉得佛法应该是这样的，应该是圆融的，应该是统一的，应该是一即一切，一切即一的。但是呢，我们却看到从我们历史中看到，包括我们现实中看到，常常会看到一些宗派的一个斗争啊，甚至我们也会看到一个居士团体里面的一些这种斗争啊，包括这种争论，就是我不说这种无休止的这种争吵，那就感觉到痛心疾首。那即使呢，我们在读六祖坛经的时候，也会发现会因为这种派别的斗争呢，会去追杀到这个六祖慧能。所以我对这种事情确实感觉到就非常的不可思议。所以我非常希望这种宗教团体出现这种情况，希望上师开始。现在呢，不仅仅是我们学大乘佛教的，就世界的各个国家，就包括当时50、60年代的，像美国、中国、日本就是互相的，就说是什么美帝国主义、日本帝国主义，现在就把这个科技就吻合，大家都是在和谐的方向走。他们都是没有受过这样的大乘佛教的教育，都要以和谐理念为根的话呢，我觉得是我们不管是汉传佛教、藏传佛教还是佛教徒呢，就是应该是互相和睦相处为基础，这是可能大家共同的这种努力。一方面，大家共同学习，其实佛教的教义上呢，就是应该不存在互相争斗，以前也没有，现在也不可能有的，只不过是佛教徒自己呢，就是没有领悟到这种慈悲为怀的理念之后呢，就开始制造各种矛盾，而引起种种的争论。所以这是我想不仅仅是一个什么出家人的或者是居士的事，就是大家都所有的佛教徒和宗教徒呢，就是大家应该齐心协力，就是和团结。这样以后呢，就是有一种凝聚力，依靠这种力量呢，就是可以弘扬啊，就是对周围的许多人呢，是有利的。所以我们的该重视的时候，自己的宗派呢，就是你可以保持你的这种宗派，但是实际上呢，就是要团结，就是其他诸位的这些任何的宗派啊，就是甚至其他的世界上的宗教，所以我觉得是在这种包容性呢，就是在国外来讲是还是更好的，就是应该是非常好的。那这几年的话呢，就是不管汉传佛教、藏传佛教，汉传佛教也是汉传佛教之间还是比较不错的。当然，个别的人之间呢发生一些冲突的话，那这是一种内部的矛盾，就是逐渐也会可能蛮好的方向，会迈步的。苏拉提上师，再请教您一个问题啊。弥勒日巴在修行的时候，他碰到了一个非常严苛的上师，弥勒日巴在不停的刁难他，来消除他的前世的业力。我想请教一下您啊，就现在在藏传佛教的传授方法中，包括您的武明德学院，还能有这样的这种师徒关系吗？就是如果您碰到一个人这个人很有潜质，您是怎么教化他呢？我说
怎么说啊？就是也没有那个米拉日巴上师的这个成就，也没有就是遇到过像米拉日巴那样的这种苦行者。然后米拉日巴当时他的上师也说了，就是因为我是特殊的成就者，你也是非常有耐心和有这个坚韧你的弟子。以后你要摄受弟子的时候，不要以我们两个的这一套来这个摄受。当时他也是这样说的。所以我们一般那个现在的这个佛学院的这个传统的话，那就是基本上以这个法师和那个弟子之间的这个差别应该是有的。现在有个别的一些学术界呢，就是认为是这个上师和弟子之间的平起平坐的，老师和学生也是平起平坐的。这种说法是太过分的一种民主化了，就是所以我们就不提倡。就是虽然人从这个佛性角度也好，就是从各方面就是应该有平等的一面，但是在有些层面上呢，就是应该还是存在着这个一些高低。但是这种高低呢，就是应该这个就是传递这个真理，互相这个尊重。就这样的一种前提下呢，就是进行这个运作。就是所以我们这个佛学院呢，一般都是跟这个汉传的这个寺院里面的传统也是差不多的。就各个班呢，就是法师这个讲经说法，法师讲经说法之后呢，也有比较德行的这个法师呢，就是进行这个辅导的过程当中呢，就是大家都是可以就是在接受法的时候呢，就是恭敬谛听，然后遇到了一些这个实质性的辩论问题的时候呢，就是大家都是开诚布公的可以探讨，就是这个时候呢，就是互相都有这个言论的这种自由，就是都可以在真理面前的话呢，就是大家都是可以就是互相这个讨论，就是这么一个原则来进行的。好，我们再次的感谢卡普给我们的开始。